吃饭了。表妹吃楼下。谢谢表哥，表哥真好。你说啥？表哥真好。上一句。谢谢表哥。大夫，感谢大夫，我一直拿你当亲妹，你居然跟我说谢谢。哎呀，可辛苦你了，终于把这个女疯子给解决了。你说啥？终于把这个女疯子给解决了，上一句。可辛苦你了。大夫，感谢大夫，我把你当亲弟弟，你居然跟我客气了。